我听毛毛说附近开了一家甜品店，还挺好吃的，要不我们去吃点？不饿。哦，那你渴不渴啊？我们去逛逛超市，买点水喝。啊，这样，明天下班我去接你，一起去看外公。我下班自己开车去就行了。好嘞。谢谢，对不起啊，我错了。为什么说对不起啊？我不应该事先没跟你报备，就去参加了高教授的寿宴。我更不应该坐在他车站那桌，然后莫名其妙的被撮合。我最不应该的是，那么晚跟你公开关系，造成那么大一个侮辱。一直不愿意公开的人是我，所以是我的错呗。啊，不是，我不是那个意思。我的意思是，我真的错了，你就原谅我吧，好吗？放开！我不，你不原谅我就不放开。我原谅你什么呀？我从来都没有说过我生气啦。啊？我是那么小气的人吗？要是连这点自信都没有，怎么当肖总的女朋友呢？那你刚刚你跟我说，我说什么了？你学坏了，你知道吗？不行啊，我现在不开心了，那我得惩罚你。大庭广众之下，你干嘛？大庭广众之下怎么了？现在已经公开你是我女朋友了，无证结社。思念穿过海域，声音穿过我和你生命的距离。哎呦，现在的年轻人啊，怎么这么不像话？少儿不宜，弟弟，我们回家。真是的。谢谢你啊。走吧，带我去吃个夜宵。李白全集英译本，这本书你知道吗？我听过，我记得是倪小鱼的代表作吧？其实是我妈妈译的。啊？花了3年的时间，研究用什么样的词语在表达上才能够更加的优美，怎么样转换才可以更加的精确。他的整个研究生生涯都在钻研怎么把这本书译好。那怎么就变成倪小鱼的作品了？因为我外公不喜欢我爸妈在一起啊，但是我妈妈还是坚定地选择了我爸爸，所以他的名字就从这本书上消失了。可是，在我的印象里，高教授应该不会做出这样的事儿吧？而且今天寿宴的时候，你们在争辩，我就觉得高教授好像有什么难言之隐。这是中间是不是有什么误会啊？哎，我是觉得这样啊，如果有机会，你还是要查出当年到底发生了什么。如果真的有误会，就别让隔阂变得更深了，对不对？30多年过去了，总之结果就是我小姨得了很多奖，在翻译界也出了名。对于一个译者来说，他偷了我妈妈的作品，就等于是偷了她的名声。我明白。所以啊，你们和小姨家就结了梁子了。打从我知道这件事情开始，我就很生我外公和我小姨的气。他们一个用窃取来的成果获得荣誉，另一个明知道这种行为是错误的，却还一直纵容着。
嗯，那我明白你的愤怒。但其实，在今天之前，我一直以为，如果有一天我真正面对这件事情的时候，我会非常的愤怒，会失控。但其实我今天并没有哎。那是因为我们的林总监成熟长大了。今天看到我小姨那种躲躲闪闪的样子，她好像是在跟我吵架，但更多的好像又是在说服她自己。我其实一直觉得她是一个非常强硬又尖酸刻薄的人，我没想到她会这个样子。有那么一瞬间，我甚至觉得有点好笑。其实。他就是一直生活在你妈妈的阴影之下，他非常想要成为像你妈妈那样的人，但是失败了。你能相信吗？我其实可以理解他。为什么呀？因为我跟他都是活在阴影之下的人，虽然我表面非常的抵触高家。但其实，在我内心，我一直想要成为我外公那样，成为一名优秀的医者。所以，我也在往那个优秀的标准上努力。我要成为 KPI 女王，我要成为没有短板的全才。我不想输给莎莎，我也不想被我外公瞧不起。这也算是一种阴影吧。你已经是了。不过呢，我觉得我比小姨幸运，因为我已经走出来了。有一个人呢，在我难过的时候可以给我肩膀靠，在我受到挫折的时候，可以让我重新的审视我自己，甚至是在我错过的时候，还愿意站在原地等我。是他告诉我，我不需要站在任何人的阴影之下，我可以自在地做我自己。你放心，不管什么时候，我都在。